003航母最新进展曝光，何时能下水？这艘航母与其他国家航母相比，又有哪些有意思的细节？近日，互联网上爆出江南造船厂003型航母的最新消息。根据霹雳的照片，我们可以发现003航母正在安装电磁弹射器，目前舰体建造已经进入尾声。有猜测认为003航母最快将于今年年底下水。以至于有外国网友调侃003航母是送给西方的圣诞惊喜。值得注意的是，随着003航母越来越清晰，有网友制作了这艘航母对比全球航母尺寸，并受到关注。那么其中有哪些有意思的信息呢？003型航母 vs 小鹰级航母。小鹰级航母是美国最后的常规动力航母，也是让很多中国人印象深刻的航母。小鹰级航母始建于上世纪60年代，共有4艘。即小鹰号、星座号、美国号以及肯尼迪号。航母舰长318.8米，宽76.8米，最快速度32节，满载排水量8万吨。小鹰级航母曾参与包括越南战争、海湾战争以及伊拉克战争等美军多次军事行动。之所以让中国人印象深刻，因为小鹰级航母曾在2004年陈水扁就职期间作为威慑大陆的主力，并且2007年闯入台湾海峡，与解放军2艘导弹驱逐舰以及039型潜艇对峙长达48小时，这也是中国以外航母最后一次进入台湾海峡。如今小鹰级航母全部退役。有意思的是，在2019年卫星图像首次曝光船坞在建的003航母时，当时就有美国专家将003航母称之为中国小鹰。很显然，就是拿小鹰级航母与003航母做对比，二者也有很多相似之处。比如一开始，美国认为003航母的吨位在8到8.5万吨，与小鹰号相似，而且还都是带有弹射器的常规动力航母。不过，在去年年底，美国智库网站美国战略与国际问题研究中心却表示，003航母可能接近美国最新的福特号航母，也就是排水量能达到10万吨。也就是说，003航母的吨位上限是福特号，下限是小鹰级。当然，在电子设备与雷达方面，003航母肯定是远超小鹰级，并且003航母采用的是电磁弹射器，比小鹰级航母的蒸汽弹射器先进不少。003型航母 vs 尼米兹级航母。作为美国现役主力航母，可以说10艘尼米兹级航空母舰构成了美国海军威慑全球的主要力量。从1975年首艘尼米兹航母服役到2009年第10艘布什号航空母舰服役，期间，尼米兹级航母同样参与了美军多起军事行动，包括伊拉克战争、阿富汗战争，以及在科威特与利比亚的军事行动。尼米兹级航母舰长332.8米，宽76.4米，排水量10万吨，采用核动力装置，并且拥有4条蒸汽弹射器，其中舰首直通甲板2条，斜通甲板2条。相比之下，003航母采用的是常规动力航母，自持力难以与之抗衡。不过，003航母拥有3条最先进的电磁弹射器，舰首直通甲板2条，斜通甲板1条。003型航母 vs 福特级航母。福特级航母是美国乃至当今世界上最先进的航母，同时也是世界上最贵的航母。首艘福特号造价高达130亿美元，几乎是尼米兹级航母的2倍。美国计划建造10艘福特级航母，以取代尼米兹级航母。而不久前刚传来第4艘开工的消息，首艘福特号航母于2013年下水，2017年正式服役。然而，由于在海试中遭遇颇多故障，导致航母至今未能部署。而福特号航母也是经常与003型航母进行比较。福特号航母舰长332.8米，宽度为78米，排水量为10.5万吨。而外界对于003型航母的推测是长320多米，宽73米，略小于福特级，并且福特号航母舰载机能搭载110架，相比之下，003航母只有不到70架。不过，003航母也有部分优势，像舰船电力系统、综合化桅杆技术、电磁弹射技术，被认为要比现有的福特级航母更先进。003型航母 vs 戴高乐号航母。作为美国之外全球唯一核动力航母，戴高乐号航母可以说是法国海军最后的余晖了。戴高乐号航母舰长261.5米，宽64米，个头要比003航母小不少，可能只有003航母的一半。这艘航母于2001年服役。拿来和现在的003航母进行对比的话，除了核动力这个因素外，几乎所有方面都难以与003航母比肩。
值得注意的是，戴高乐号航母的核动力直接采用的2台凯旋级核潜艇的 K-15反应堆，结果却导致动力不足。戴高乐号航母最快速度只有27节，甚至获得全球最慢航母之称。法国人也算是为他国探索核动力航母反应堆这事儿上排除了一个错误选项。003型航母 vs 伊丽莎白女王级航母。目前，英国拥有2艘伊丽莎白女王级航母，这使得英国是除美国、中国以外唯一拥有附属航母的国家。最新的威尔士亲王号航母几乎与中国山东号航母同时服役，大小也很相近。伊丽莎白女王级航母舰长280米，宽73米，排水量为6500吨。其设计采用了很奇特的双舰岛风格。另外，舰首只布置了一半滑跃起飞跑道，另一半为平直跑道。这是为了可短距起降的 F-35B 战机准备的。而对比003航母的话，女王级航母唯一的优势也就是 F-35B 了。不过 F-35B 既是其优势，也是其劣势。优势在于 F-35B 作为隐身战机，能力要强于中国的歼幺5舰载机。劣势在于 F-35B 是美国的，以至于英国还得请美国机队来自己航母驻扎。当然，女王级航母时常漏水的问题也影响其战斗力发挥。003型航母 vs 库兹涅佐夫号航母。库兹涅佐夫号航母是目前俄罗斯海军唯一的现役航母，舰长302.3米，宽72米，排水量67000吨。这艘航母还是当年苏联建造的，如今已经是一艘老舰了。至于与003航母进行比较，实属没有必要。这艘航母目前也是命运多舛，在2019年被浮船物砸出一个大洞后，又经历一次火灾，至今还没有修好。不过，库兹涅佐夫号航母与中国首艘航母辽宁号属于同一型号的航母，俄罗斯至今还在吃苏联老本，但中国已经借助辽宁号不仅发展出首艘国产航母，更是即将进入到003航母时代。中俄两国航母历程可谓是同生不同命。003型航母 vs 维克拉玛蒂亚号航母。印度曾经是2战后亚洲第一个拥有航空母舰的国家。早在上世纪，印度就曾在英国手上买了2艘航母，不过2艘航母到今天已经退役。随后，印度又从俄罗斯手上把戈尔什科夫号航母买了下来，改名维克拉玛蒂亚号。维克拉玛蒂亚号航母舰长283米，宽51米，排水量45000吨。虽然说维克拉玛蒂亚号航母延续了印度海军半个世纪的航母光荣，但也就是着火的时候会受到一些关注。同样作为苏联时代的遗物，维克拉玛蒂亚号航母与003航母差的也不是一星半点儿。003型航母 vs 维克兰特号航母。除了美国的福特级与中国的003航母，目前世上还在建造的一艘航母便是印度的首艘国产航母维克兰特号。维克兰特号在印地语里意为彻底击败胆敢同我作战之人，想必在印度人的认知里，这个敢同他们作战之人指的是中国了。维克兰特号航母建造的初衷便是中国也开始准备建造国产航母。然而，中国首艘国产航母早已服役，建造超过12年的维克兰特号航母才刚刚完成首次海试。目前还有一些雷达设备尚未安装。维克兰特号航母舰长262米，宽60米，排水量4万吨，是前面所说的航母载吨位最小的。至于说彻底击败003航母，只能说是天方夜谭了。